来，现在几个小问题先问各位，我们再来开始正式的课程。以前我们本来我先问一下，我看一看名单当中有4位台大的学生，台大的学生请举手一下。好，只有2位啦，3位，有3位。问一下你们没有考虑4位，你们没有考虑去听那个孙维新老师的课程？他也是开的是认识星空啊。你们知不知道孙维新老师？你们知道吗？知道。他是那个等于说他是那个台大物理系里面英文物理系里面其实名嘴。有听过吗？你们有听过他的课程吗？他的认识星空真的有很多台大的学生都认为说，不管是不是对天文有兴趣，有机会都去选修他的课。为什么？选不到，因为我知道，因为那个孙老师他第一个啦，人长得帅，声音又好听，然后呢，当然他以前在美国太空中心工作过，而且他的口才非常好，他能够把那个很深的理论化成那个比较浅显易懂的文字，所以其实他很有他的一套。然后呢，他曾经提过一个说法嘛，像现在很多同学的上课过程当中，比如说问一个问题，请问 A 的人认为 A 的请举手，他举手的很少 ，B 的举手，结果整个答案问完了之后，恐怕举手的不到10个人。后来呢，孙维新老师他说他后来想出一个方法是说，我们开学的时候呢，就先发给各位一些筹码，比如说你题目出来，你就看这个题目，你有没有信心？你要不要压多一点？然后呢，答案公布了之后呢，你答错了，筹码我就回收；然后你答对了，筹码就加 double 回给我。然后呢，学期末看各位手上剩多少筹码，就是各位的成绩。OK， 不过你这边算筹码可能会太花时间了。我跟各位讲，我刚才不是讲说我是资讯，我本行是资讯，我现在正在带学生，要准备开发一个是你们的智慧型手机下载一个 APP 之后，然后呢题目出来，你可以直接压成绩，你要压多少成绩进去？好，答对了之后，成绩电脑就自动帮你算了。但是现在还在研发当中。如果快的话，我可能那个9月的课程，我可能就采这种方式。那以后各位同学来到教室，就觉得像是上赌场一样，会觉得非常好。OK， 你们觉得这样子的方式好的，请举手一下。我顺便简单做个问卷一下，你觉得这样子？觉得不好的请举手。看来举手没有人举手，所以这个应该还蛮适用的。来，我先问各位，太阳系现在到底是几大行星？怎么样？什么问题？这种选择题4选1，我就不是抢答，而且没有加分这个不加分的，因为这个范围我已经我说我会针对开放性问题才有加分对。然后到时候下课前，当然有加分的同学要来找我做加分，我要做跟记好，来，请问，认为现在太阳系的行星有8大行星，是8大行星，请举手。有蛮多人举，9大行星的请举手。有2位，10大行星的请举手。没有，12大行星的。没有。OK， 好，当然答案。对不起，我们这就没有压筹码了所以没关系，你可以放心的举手答案就是8大行星。那再问各位几个问题我们都知道，太阳是东升西落，有没有人注意到月亮的运行方式？就是我们在一个晚上，你仔细观察这个月亮，月亮是东升西落。还是西升东落，还是永远在这个位置？这个晚上就永远在这个位置。开始慢慢进入比较困难的题目，但是说实在，这还算是平常的观察题。来，认为答案1固定不动的请举手。没有人。认为是东升西落请举手。很多人举手。认为是西升东落请举手。没有人其实大家都会看，多数人举手
答案就是东升西落，没有问题。那再问问看，刚才是讲月亮，现在问的是星星，也是一样，在一个晚上我们看到这些星星会是怎么样子的？认为一，这个星星晚上就一直固定在那个地方的，或者是二，也一样东升西落的，或者是三，西升东落的。来，认为答案是一的请举手。没有，认为答案是二的请举手。哦，也有绝大部分人认为三，西升东落的请举手。哦，没有，哎，不错，至少到目前为止，最简单的几个尝试，各位都还知道哈，很好。问题来了，难的问题来了哈。今天晚上8点，哎，但是我对不起，我这答案不知道有没有设错。等一下我就直接公布答案了哈。今天晚上8点可以看到哪个星座？一，双子座；二，人马座。人马座就是我们那个黄道，就是讲那个占星学上叫做射手座。OK， 哎，也别忘记了，考试如果考到这个星座，你不可以写占星的，因为我们课堂我们不是占星课，我们是那个天文课程，你就要写人马座。OK， 或者是三，宝瓶座，也别忘记哦。如果是有说到这个题目，你要写宝瓶，不可以写水瓶。水瓶是占星的讲法，宝瓶是天文的讲法。OK， 然后呢，另外白羊座，你也不要写牡羊座。OK， 好，4个答案就有点困难咯。来，认为答案一，今天晚上可以看到双子座的请举手。好，所以有2、4、6、8位。好。认为答案是2，可以看到人马座的请举手。2、4、6、8、9、10、11位。好，认为3，宝瓶座，可以看到请举手，1位。认为4，白羊座，可以看到请举手。2、3、4位。答案是人马座，但是我这边设不到。好 ，OK， 还是人马座。好，答案是人马座。为什么啊？这就是我们课堂当中会陆续跟各位介绍到。好，再来，像这种题目就可以很明确到底你在课堂有没有听的。我们今天在课堂上要教各位使用模拟期末的软体是哪一套？一 Stellarium， 认为是它的请举手。哦，很多人举手了。2 Starry Night， 哦，没有人举手，这一套是付费的。OK， 认为3 The Sky。举手也没有啊，这一套也要付费，哦，所以那个费用不低，所以不会教各位去装这种东西。但是当然它的资料库会比较完整，哦。好，第4个 Telescope， 好，没有人举手，其实它不是一个软体，好 ，Telescope 就是望远镜，好，好，简单的问各位这样的姿势之后，哈，来，这是我的网站，网址也不用抄了，就是刚才我说，你只要 Google 打我的名字。就可以搜寻得到。好，那另外这个科技语谈天哈，里面就是刚才我有提到的那个台大里面那个孙维新老师，他每隔2周会在一个人的节目当中做天文新知的那个广播节目，张大春，好，在每周2的下午3点到4点，但是不用各位去手听，因为网络上有人很热心的把它录起来，甚至把中间的广告都去掉，好，所以各位这怎么找呢？你只要打科技谈天，在 Google 里面打科技谈天，找到的第一个网址就是，你可以点进去看。它的这个节目从2003年就开始了，那个有心人士他从2005年开始录，到现在这个节目还在继续，所以如果各位有兴趣的话，都可以上去这边听。那也有可能我们的自我测验有几次我会去抓天文新知的这个MP3，放在我说我们那个平台 Moodle 的平台上面，然后各位听，我会从里面出问题，然后各位直接作答，那个作答基本上都是选择题，所以说简单也很简单，
但是很多人就会认为说太简单了，我也不想去听，我就直接从选择题去猜。可是很多人常常没办法因为这样拿到满分。OK， 所以请特别注意哈。好，所以呢，对不起，我刚才最后一个还有一个参考书籍，还没有秀给各位看。好，我们在课纲里面有写到介绍这几本书了哈。那个孙维新谈篇，我倒是另外那本书可以借我一下。好，谢谢。来，我们有。比如说建议各位的参考用书，那也有指定用书，但是各位别担心，指定用书我也没有要各位一定要去买的。哦，那参考用书就是孙维新谈篇，还有天文系概论或者天文学概论，所以这两本其实内容差不多啦。好，那另外还有一本，这是最近，应该是去年还前年，然后那个李杰信教授啊，他在台大那边有办演讲，然后顺便就宣传他的书《天外天》。这本书稍微比较难一点点。这本书刚才同学是物理系的，就比较容易看得懂。但是它前面也比较，它前半部算是也比较简单，比较科普一点点的，甚至呢中间会提到，在1969年那个年代，苏联、美国，他怎么去登陆月球。OK 当然苏联那时候没有登陆月球但是他怎么在太空当中，谢谢，他怎么在太空当中要进出舱有一些困难度，这个东西我们在课堂上当中都会直接跟各位讲。好，我们就开始来正式真正的第一次上课的东西了好，那在刚开始，我们第一堂课要跟各位讲叫做天方位辨认与天文基本常识。好，对待会先等一下好了。我因为对不起，还要稍微了解一下各位对不起还要了解各位这些东西稍微知道一下不用各位自我介绍了，稍微知道一下就好然后待会我好像每一节上课我就不要花时间点名了，我到时候就传下去签名。但是签名到时候我不希望是说签名人数跟现场人数不一，如果不一，我就只好再确认再确切的点一次。好，我先稍微了解一下，我们选这门课的政大有一位来举手一下，政大有没有？今天没来，我就顺便记录一下。没有来吗？政大没有来不然，然后台湾大学4位，就是再举手一下这4位好 ，OK。其实我有一个名单是有5个科系，但是这里没有出来，没关系。那中央大学3位，只有1位来，你贵姓？蔡同学有来，那另外2位，庄同学跟丁同学没有来你们中央大学有没有去参观过那个中央大学里面的天文台？有去看？遥测中心好像是归遥测中心一个，但另外好像还有一个应该是天文吧，中大天文所有吗？没有去看过。遥测中心有进去上课过。我觉得其实中大这2个资源都不错，其实真的，那个孙老师也是最早是中大的老师对不对？你不知道？对，因为他在你还没大一之前，他就换到台大来。好，然后呢，海洋大学有5位，来，1、2、3、4，有1位没有来。来，那个谢同学是哪一位？所以谢同学，陈同学呢？对不起，因为我不叫全名因为我没有录影，然后录影我会放到 YouTube，我怕各自的会录所以你不希望我讲出来来，陆同学，OK， 那郭同学，那詹同学，OK， 好，
大学有5位哈。那中正有1位。哎，你是住台北吗？还是你每次上课都要从嘉义赶？哦 ，OK， 好 ，OK， 不错。好，那欢迎好。来，嘉义大学也有1位。好 ，OK。所以你也是现在暑假是在台北住。好 ，OK。东华大学有1位。那你也是住台北？我常跑花莲。啊？那是家里就在台北。所以你为了这个课，然后在那边租房子，哇，辛苦了。对啊，花莲，因为我说我在泰鲁格国家公园当英语解说员，我常去。我7月中，我要再去带一批上合欢山，但这一批没有到合欢山，已经在合欢山附近，然后到时候是要走中横阶梯下来。那晚上我就会在那个，也建议各位暑假有空的话，可以上高山。哦，上高山那个什么，上高山的话，暑假最好看的就是夏季的银河，非常漂亮。好，那个高山上的银河真的很漂亮哦，所以有兴趣去看一下。好，来，台湾艺术大学有2、4、6、8、9，看一下这边9位，还蛮多的。来，艺术大学的请举手一下，2、4、5，只有5位来，所以呢，对不起，我要稍微点一下哈。许同学，2个字吗？不是，好，那就好，那另外一位许同学，因为两位姓许啊。好，你是3个字的嘛？好 ，OK， 好，来，那林同学，好 ，OK， 然后宋同学，好，杨同学没有来啊。吴同学有来吗？吴同学有没有来？那温同学好，那李同学好 ，OK， 所以4个学习好。那再来问一下，台东大学哦，那你本身是住基隆啊，所以你上课也要从基隆特地来。哦 ，OK。那你是坐公车过来还是坐客运过来？啊，就会直接到士林这边是不是？哦，还不错，还不错。好，那体育大学是不是体育的要求比赛还是怎样？没有来。好，那辅仁那有4位，来辅仁大学的举手一下。1、2、3、4都有。那刚才他有说他是物理系，另外3位都物理系吗？都不是物理系啊，统资的，哦 ，OK 好，好来，那静宜大学的，哦，就有1位了哈，不错，那你住台北还是家里住台北？哦 ，OK， 所以之前是就是你寄信过来的，好 ，OK， 所以你还是要加油，还是照规定的哈。来，长庚大学2位。好 ，OK。那世新大学2、4、6、8位，世新大学请举手。2、4、6、8，8位都到了，哦，不错。好，那銘传大学有几位？哦 ，OK， 好。那大同大学有3位，只有1位来，只有1位，所以你是贵姓？郭同学，好，那另外2位没有了，好。那佛光大学，好，那你也是住台北吗？那所以你上课特地赶过来，哇，辛苦了，真的有这么热切，要来修这门课。好 ，OK， 好，那也欢迎你了哈，希望能够既然这么辛苦的跑来，希望有些人辛苦的这样跑来，我希望各位在课堂上都能够学到东西哈，那也慢慢对这些有兴趣哈。好。刚开始上课，也跟我通常我在泰鲁格做解说。我刚开始一见到这边游客要讲形象的时候，我都会送他第一首这样的诗。这个以前有学过吗？啊，人生不相见，动如参与商，这个念参。人生不相见，动如参与商。今夕复何夕，共此灯烛。
哎，为什么要送这首诗跟各位做个开头的见面呢？因为呢，来，我们平常都不认识，我们没有见到面，就好像生跟伤一样。哎，为什么生是什么，伤是什么？等一下再说。好，就好像生跟伤一样，平常很难碰到面，也几乎不会碰到面。今天是什么样的晚上？虽然我们现在还没到天色暗，也快晚上了，我们能够共用这个烛光，也就是说，哎，这很难得的一个缘分。我们平常都很忙碌，或者是我们平常不会有这个意愿见面的。哎，我们今天有这个缘分，大家可以在这个教室一起共同学习。那重点来了，我这边标一个生与伤，这是2颗星。先问看看有没有人的基础底子知道生跟伤，它代表天上的哪2颗星？有人知道吗？那其实这种开放性的作答，各位可以尽量答，没关系。答错了，我不会给各位扣分。OK， 不会扣分的，各位可以放心。有没有人知道？我写一下好了哈，没有人知道我就讲一下。这个也是跟我们今天晚上的课程是有重要的哈。生，回去之后请不要念错字，念错音了哈。这个是冬天的冬季星空里面，冬季星空里面的一个星座叫做猎户座。它的肩膀，各位如果看天上，它的这个肩膀这个地方有一颗亮星，叫做参宿。哎，请念清楚哦，参宿4。请不要学完这个课程之后，你看到这个名词来念参宿4。OK， 好，参宿4。OK， 好，顺便这个传回去，那个大家签名，哇，传下去签名。好，它是一颗红色的星星，红巨星。只要是红巨星，它就是已经快要死亡的星星。所以曾经在这大概是前1-2年，曾经有一个新闻说，天上可能即将有2颗太阳。什么叫天上即将有2颗太阳？它的那时候新闻的意思就是说，这颗星，它指的就是这颗星，可能快要死亡，它的死亡会爆炸结束生命。当它爆炸的时候，它的亮度可能就跟白天的太阳一样的亮度，你就看到在地球上就可以看到天上2个太阳在那个地方。但是我想跟各位讲，这种刚开始我一看到这个新闻，我就觉得这个新闻真的是完全是胡诌的，完全手的听闻。因为呢，它距离我们非常的遥远，它什么时候要爆炸，我们都不知道。我们只知道它当然已经进入到老年的星星了，迟早会死亡。但是它还可以撑多久会死亡，没有人知道。OK， 没有人知道。所以如果这个新闻再仔细看下去，就它新闻底下说，可能在近几年会爆炸，或者几万年之后爆炸。所以这简直讲的跟没讲一样。好，那另外呢，商指的是哪一颗呢？商指的就是我们夏季晚上可以看到的星座。夏季晚上可以看到的星座叫做天蝎座。蝎，请仔细注意怎么写法。占星跟天文的写法是不一样的，没有右边的那个欠字，请看清楚，不要写错。好，然后呢，它的那个什么，它的心脏有一颗星星，也是红巨星，也是红色的，叫做星宿2。星宿2 ，OK， 星宿2。这2颗星星其实在天边相距大概也快要180度。所以呢，刚才我们问了各位问题，为什么月亮是东升西落，星星也是东升西落呢？来，开放问题，请各位有没有人能够解释，为什么太阳是东升西落，月亮也是东升西落，星星也是东升西落？有没有人可以解释的，请举手。啊，你举比较快。
其实你讲对，但是有人给你提示来。OK， 很好，因为地球的自转是由西向东转，所以我们看到的天体就是东升西落。OK， 但是这些天体还是会走的。那至于细节的怎么走，我们以后再跟各位讲。OK， 好，所以呢，今天假设猎户座的这个星生锈4要从东方地平升起的，这个天蝎座的星宿2就从西方的地平要落下。那星宿2要从东边升起的时候，猎户座的生锈4就从西边要落下，所以两个几乎都不相近。所以中国当然也有中国的故事啊，那西洋的故事也有啊，希腊神话故事里面也是写说猎户座叫做奥赖窝嘛，那个希腊神话里面猎户座，他很自大，结果后来那个天神的太太希拉不高兴，就派了这个天蝎把这个猎户给蛰死。所以呢，有人就说天蝎从东方地平升起了，这个猎户就要把它从西边拖下去。OK， 好，这个主要就是这样子。好，所以呢，今天我们难得的机会啊，以前都碰不到面的，今天是什么样的机缘，可以让我们可以共同在这个教室共用这个烛光？这个看过了哈。这个已经被各位看到了，好吧？就看到了。我们再来讲说我们怎么去辨认？我们上这个课主要用意是什么？就希望各位，不是希望各位把马子，或者是交男朋友，不是这样子。因为常常我跟各位讲，我们学天文的人常常真的在路上会碰到一男一女，然后男生就很温柔的逗着女生说。来看一下天面上最亮的那颗星，就是北极星。那我们就要秉着，要教导正确的观念，我们就要走过去跟他讲说，对不起，最亮的不是北极星。当然会有点煞风景，但是要请各位，你要展现你的温柔，展现你的那个很厉害的一面，请要有正确的知识，不然到时候你害你，到时候你的女朋友或者你的男朋友。到时候走在路上不是方向星星，我们认星星，当这个课程认星星，主要的目的就是希望各位知道东西南北方。所以呢，东西南北方，但是呢，刚才讲过，北极星不是最亮，北极星很暗，它只有2等星，它不是很亮，所以我们要靠其他星座去找到北极星。但是呢，其他的星座就会绕着北极星，在天空上绕着北极星转的那种感觉。所以呢，春夏我们可以靠大熊座里面的北斗七星，因为北斗七星7颗都还算很亮，然后想办法找到北极星。然后呢，但是呢，到秋冬了之后，北斗七星就会可能到地表面下去，所以秋冬我们就要靠仙后座。那仙后座就是由5颗星比较明显的形成一个大规模来找北极星。所以呢，来，又有问题了。问题我们先问一下，待会我们再来讲怎么去认北极星。来，各位不知道基础知识知不知道以下星星的亮度最亮的是哪一个？星等-4.8，星等-1.5，星等0，星等1，星等6。各位觉得哪一个是最亮？认为答案是1的请举手。比较多，大概有20位左右。认为2-1.5的没有，0。认为3 0.0的比较亮的没有。认为4 1.0的比较亮的没有。认为5。没有，所以答案没错，就是-4.8。助教不能举手，助教你已经上过我的课了，你来举手。好，而且你都坐在前面。好，来，方位辨认，我们来看一下方位辨认，刚才讲过就是认识星空的主要目的是要做方位辨认。然后呢，因为北极星不是很亮，2等星，我们如果在台北市当中眼睛其实最能够看得到的比较暗的星星，其实就是
差不多2。如果在台北市区能够看到2的，也算不错了。OK， 然后呢，所以能够看到北极星还算 OK 啦哈。那另外呢，这个春夏要靠大熊座的北斗七星。那当然，各位所熟知的北斗七星就是7颗星嘛哈。那像勺子一样，那秋冬就是靠仙后座，5颗星像大鱼一样。好，来这边。来，有没有人想要尝试上来跟我讲那个北斗七星在哪里？然后那个什么，那个先后座在哪里？啊，2个算1个答案，然后就算一个加分。然后呢，如果还有人可以跟我讲出北斗七星怎么去找北极星，也算1个加分。然后先后座怎么去找北极星，也算1个加分。来，有没有人？现在有点是靠各位的过去的基本能力在加分的。哦，有没有人知道？有没有人想要先第一个北斗七星在哪？啊，先后座在哪？要指出来的请有一个人先率先举手。待会哈，这样子，我是没有那个，我有很亮的紫星啊，我用稍微比较暗一点的紫星。先上到，还是请同学加一下好不好？可以吗？你要从后面绕一下。那等一下各位可以准备第2个问题了。哦，那个北斗七星怎么找北极星？那另外第3个问题，先后座怎么找北极星？来，我跟你讲，然后北斗七星在哪里指出来？好，北斗七星在那里，那先后座呢？在这里。好，来，请回。你答对一半，答对一半。好，来，请回一下。有没有人要再补充的？有没有人要补充？他答对一半，一个对了，一个不对。好，来，再赶快过来一下。从这边好，对。你觉得它是哪一个不对？好，北斗七星在那里，但很抱歉不对。来，还有没有人？还有没有？好，来，很好，好 ，OK。所以刚才各加分的就2位各加1分哈。来，这边看一下，北斗七星是这7颗，1、2、3、4、5、6、7，是这个。啊，刚才同学指1、2、3、4、5、6、7，也很像勺子啊。没错，它很像勺子，但是它不是北斗七星。但是我们有时候会俗称它叫小北斗，但它不是北斗七星，它是小熊座。待会再跟各位讲。然后呢，先后座就是这5颗，1、2、3、4、5。OK， 好，所以呢，再来第2个问题，北斗七星怎么找北极星？有没有人要作答一下？好，来，好，希望我们就是课堂上能够这样多互动，其实各位也会精神比较好一点。来，好像是以这条连线，然后算几倍长，然后还有大概你猜测几倍长？你觉得？你这样看？5倍。哎，不错，不会猜，也答对了。OK， 就是前面这2颗星，2往1，这是第1颗，第2颗，2往1的方向，这个长度延伸，从这个地方开始算5倍长，就找到北极星，就是这1颗。好，那另外呢，先后座怎么找北极星？好，来。哦，很好，不错哈，他也答对了哈，就是后面这2颗
就是它5颗星都要用到，旁边的2颗星往后延伸，这边的2颗星也往后延伸，交到一个虚拟的焦点，虚拟的焦点再往中间的这颗星的方向，然后这个长度延伸5倍长，你就找到北极星。好，我要再给各位一个加分的机会哈，这个加分加多一点哈，加5分哈，总成绩5分。请问北斗7星，那7颗星的名字有没有人可以讲出来？有人可以讲得出来？而且我跟各位讲，课堂上我不排除让各位滑手机。滑手机，如果你是用在正当的用途上头，那当然是最好的。OK， 所谓的正当用途是什么？像比如说这种开放性问题，你可以给他查。那你要尝试回答。全部讲对。当然喽，但是我看你的讲对多少，酌量给你多少分，好不好？来，你要那7科叫什么？天书。天书很好。天选很好。天机很好。第3天选，前面4科都讲对了。天书啊。玉衡第5科对，没错。开阳。瑶光，不错，厉害，大家鼓掌一下啊！不错啊，这5颗星的名字就是天书、天选、天机、天权、玉衡、开阳、瑶光。这个7颗星在金庸小说里，不知道各位有没有在看金庸小说？曾经有一个团体把它编成了一个正式。请问是哪个团体把它编成哪个正式？你先举手来。全真教。北斗7星阵。你答对一半。来，你们。全真，然后忘记了。哇，那他答对了，全真教。来。天罡北斗。不错不错，所以各得一半啊。不错啊，那个什么，其实我希望我的课堂上我都会找一些有趣的对应或者是有趣的故事，是。一方面，我们的课堂上当中，有时候会有一些时间在讲历史中国古代历史跟天文有什么关系的都是有趣的东西。那那个金庸小说有空也看一下，因为我觉得他的金庸的文笔那么好，各位要看一看而且他写的这个故事真的还蛮引人入胜的，真的有机会看一下。天罡北斗。OK， 再来在《神雕侠侣》的那本书里面，郭靖呢带着杨过上山，然后被全真教误以为是那个什么西域来的人就是那个什么要来挑衅的人，所以就摆出了天罡北斗阵。来对付郭靖，结果郭靖他站到某一个点，就制住了这个天罡北斗阵。各位再猜猜看，他会站在哪个星上面，就制住了这天罡北斗阵？有没有人要猜？天选不对，再来，也有可能不是我们上面有列名字的。我先讲那个什么。那时候全真7子就是踩在这7个星星的位置上面，你觉得郭靖要站在哪个位置，他就会制住天罡北斗阵？好来，勾陈翼，对，就是北极星。答对了就是他。所以其实天文的东西其实是可以很好玩的啦所以顺便连接这些书上的讲到的东西跟各位讲所以呢，这个北极星就是这1颗星。那今天的那个什么先后座这5颗星，各位的名字可能会很难记，没关系，星星的名这边的星星名字不记无所谓，但是各位先稍微知道一下，投影片我设华字的话，基本上希望各位记得，但是某些部分可能我那时候没有改到，像这边的5颗星，其实各位可以不用记，但是跟各位讲一下，这边这2颗星叫王良王良1、王良4，然后河道2、河道3。这边叫河道，中间叫侧。王良是战国时代很会驾马车的车夫。然后呢，河道就是那个马车走的这个道路。然后呢，今天
那个你要让马往前走，你就要侧一下，车子才会往前走。所以这个东西，你慢慢讲起来，好像有点关联。驾车的马夫今天开这个马车在这个河道上头，但是要启动之前呢，要去策马一下，就有点相关了。到时候以后会慢慢的再跟各位讲一些详细的东西。所以你看，在这个地方已经这5颗星名字就这样子了哈。然后怎么去认北极星呢？第2颗往第1颗延伸5倍长。好，那这个先后座呢，往梁1往梁4的方向延伸，隔道2往隔道3的方向延伸，交到一个虚拟的交点，然后往中间这个侧这个长度延伸5倍长，你就可以找到北极星。OK， 那再问各位哦，真的有在天上看到北斗七星的请举手，有看过的请举手。不错，有好几位真的有看到。你们看到，你觉得那个天上北斗七星在天上大还是小？其实还蛮大的范围，还蛮大。但是我跟各位讲，你们会看北斗七星吗？没什么，没什么。应该是说，没什么好细看。为什么呢？中国古代不喜欢看北斗七星，因为北斗七星掌管死亡。中国人不喜欢看它，中国人喜欢看南斗六星。南斗六星有没有人知道？南斗六星在哪里？有没有人知道？对 ，OK， 不错，答对了哈。在座是射手座的请举手。所以难怪你会这么清楚。只有2位，你要赶快知道，你身为射手座的要觉得很高兴的。你今天因为南斗六星掌管寿命，再举手一下，射手座的人只有你们2位吗？其他都不是哦，其他都没有吗？请大家多看他们2位一下，多看他们可以延年益寿。OK， 这个故事呢，它是所以讲一点故事的，比较有趣的一点故事。不过时间又快下了，我们把这个故事讲完再给各位下来，好不好？好，这个故事讲到南斗掌管寿命，北斗掌管死亡，出自一本家喻户晓的书，各位可能都看过那些书。如果没有看过那个书，恐怕你也看过电视剧。你们猜猜看，有没有一样开放性的问题？就有那个，你们觉得是哪一本书上有提到南斗掌管寿命，北斗掌管死亡？家喻户晓的书。来，《水浒传》不对，再来，还有没有？出这本书的年代跟刚才你讲的那个答案很接近。答对了，不错，很好。居然《三国演义》《三国演义》不是写三国在那边那个怎么样子分分合合的情况，怎么样子类似像合纵联盟有没有？就是我先跟谁那个交往去攻打另外一个，有没有？《三国演义》居然有可是呢，所以我先问一下，刚才你有看过吗？有看，所以你有看文言文版？没有，白话文通常看不到的。各位有兴趣去看那个文言文版的书，那个维基百科，各位去查一下维基百科，里面有放完整的，去看一下第69回。第69回里面呢，它的标题叫做《补周易》。赶快请各位回答一下，这个音要叫什么？管什么之机？好汉贼不成死题。有没有人知道这个字怎么念？来，赶快猜也可以嘛，猜也有加分的。猜一个音就2分嘞，如果你猜对的话。来，这个字怎么念？洛不对。大家想当然了，大家都会想猜洛，对不对？还有没有人觉得？来，和不对。没关系，既然大家答的意愿不那么高，我就直接讲答案。这个字念路，马路的路那个音，管路。管路这个人呢，上知天文，下知地理，然后也会帮人家用易经算命。
他的能力非常厉害，其实可以跟当朝的孔明相比。只不过因为管路呢，他在这个整个的那个《三国演义》提到的情节里头，他没有影响三国的运势，没有像孔明啊那个什么那个借东风，然后让那个什么那个周瑜打败了那个曹操，没有那么或者是知道那个预测到什么样的战争，然后去把谁给打败，没有。所以今天各位只看那个白话文，或者是看那个大陆拍的那个三国等等，都不会提到这个故事，有点可惜啊。但是文言文版各位就可以去看一下这个故事。这个故事说什么呢？话说有一天呢，管路走在田野之间，突然看到一个年轻人在耕田，然后他就看了他很久之后，就问他说：“请问少年贵姓大名？今年贵庚？”我现在讲的这个就是文言文的内容，各位听得懂吗？听得懂啊？所以很简单，文言文很简单，真的去看一下。好，请问少年贵姓大名？今年贵庚？然后少年说：“好，我叫赵岩，今年19岁。我叫赵岩，今年19岁。啊，敢问先生为谁？”听得懂啊？敢问先生为谁？结果呢，管路就说：“我叫管路，我看汝就是你嘛汝眉间有死气，3日内必死。可惜貌美，但是寿太短了这样子。”结果这个赵岩就想说，这个人是谁啊？本来触他眉头，工作也没有心情工作下去，就自己回去了。回去他就跟他爸爸讲起这件事情，说有一个叫做管路的人，然后跟我说有3日内必死。就他爸爸一听到管路这个人很有名那个算命非常厉害，赶快就带着这个赵岩，赶快冲出去，赶快去追上了这个管路。追上管路之后，这个父子俩就赶快跪下来，一直跪拜。跪拜的时候，他爸爸就一直央求说：“既然能够算出我儿子3日内必死，你一定有解救的办法。”结果那个管路就跟他说：“这是天机，不可违也。不可违背，违背的，这是天机，不可违也。”然后这爸爸就一直求啊，就说我就这边的儿子啊，如果我的儿子如果死掉之后，我也活不下去了，所以请你救救我们父子俩这样子。就后来管路实在不忍心，就跟这个赵岩讲说：“好，那就请你明天准备酒跟鹿肉，鹿的肉往南山的方向走去。你会看到2个老人在下棋，你什么话都不要讲。”你就把你的这个酒跟鹿肉送进去，他自然就会帮你改寿。各位有听过隐约听过这种故事吧？结果呢，这个赵岩呢，隔天真的就带着酒跟鹿肉到南山的方向走，真的看到2个老人在下棋，一个坐在南边，全身红色的衣服，面貌看起来很慈祥；另外一个全身白色的衣服，面貌看起来很凶恶。然后2个人在那边下棋，下得非常的入迷。赵岩已经走在桌边了，已经站在桌边这边，2个老人还是没有注意到这个年轻人，还是继续下他们的棋。结果赵岩就把这个酒跟鹿肉从桌边慢慢的推进去。2个人在下棋，有酒有肉都以为是对方带来的，然后说来吃啊喝啊，这样吃完了。吃完了之后呢，赵岩就赶快在桌边开始跪下，就一直拜，什么话都不讲，就一直拜。结果呢，这时候坐在北边穿白色的衣服、面貌凶恶的这个老人，突然感觉怎么有人在那边跪拜？一看到之后就说：“此必管子所言。”听得懂吗？这一定是管路教你的，对不对？此必管子所言。然后呢，坐在南边的就说：“我们既用人之私，必当别人事。”各位都听得懂吗？我们都用了人家的好处，我们一定要可怜人家，帮他做一点事情。好，结果呢，这个坐在北边穿白色衣服的这个老人，心不甘情不愿从衣服里面抽出了一本，翻一翻，你叫赵岩，今年19岁，中文字的19，理当该死。照理说应该要死了，好吧？我们就在你的19上方加你的9。然后呢，但是加这个9这个字不是北边这个人，他把这本书交给南方，
南方的老人从他的衣服里面抽出一支笔，就在那笔上面多加一个9。加完了之后，就跟那个赵岩讲说，你回去跟管路说，以后不要再随便泄露天机，否则必遭横祸。然后两个老人就化成2只白鹤就飞走。这个赵岩在看到，怎么两个人会变成2只白鹤飞走，有一点吓到。然后呢，吓到之后，赶快就冲回家去找这个管路，跟管路讲这件事情。那管路就跟他讲说，坐在南边，全身红色衣服，面貌慈祥，他就是南斗老人；坐在北边，全身白色衣服，面貌凶恶，就是北斗老人。所以他讲南斗助生，北斗助死。OK， 就是主要是这样的故事。然后呢，其实这个故事不是只有在《三国演义》里面提到哦，在晋朝的《搜神记》当中，晋朝的《搜神记》哦，《搜神记》我们到时候后面又会再讲到这方面这一类的故事，好，跟中国天文有关的故事，再跟各位讲。《搜神记》里面也记载着这种故事，只不过人名有点出入，管路跟延朝，有点出入。OK， 所以来讲到这里为止，我们先暂时休息一下，好不好？来，帮我那个按掉一下，休息10分钟。